哥们儿，甩完开场白了喂。哎，刚刚给人打了残了一下，拉到人，不过就 Only You 哇，这个是啥名字啊？很不错的一个名字，这个 Only You。Your team is banning.别不 ban 的那个英雄，因为有人会玩那个英雄的，对面。Your team is banning. 叫你那个啦，你要在对面用啊。你看还死掉用了一个，一来人家顶着一个，我就讲了了，叫你们 ban 的了。你们不 ban 很好，这场难打了。哎。Hayabusa, carry. The enemy is picking. 你看你们现在玩什么？我选阿罗嘞，我的magic大王。就看你们怎么打了。你不选啊？最底下那个要啥？人家两个法师啊！哦，对吧？啊，可以了。可不瑞兹吧。我这个奥罗拉跟平时的人的奥罗拉不一样。终于给我玩到我的要法了，是了。对面全部都是法师，这下不懂要怎么玩了。三个法师了，第四个人也应该法师吧。或者是一个平手啊 ，Saber， 不错不错不错。哦，这样软了全部。要可以扛着对面的法师，真牛的。就法师打法师了。啊，杀手也行，杀手也会，杀手。啊，他们要这个，啊，这个是黑色来的。Selina，啊，小心你。Frozen， 冰人。好嘞，那咱们就进场战斗一下。这个是酷到9.5 Magic Life Steal， 我这个就是 CD Life Steal 4.5 拿到里边21，啊，不错不错不错，其实是那一个比较强的，不过他这一个的副作未比较强，那一个是买东西全部都有18限扣，所以你的装备很快上，法师的装备一快上的话就可能会赢的，不过我这个加多一点攻击力，所以还是我这个好处。先说哥们啊，哎呀，如果是我的话，他们这么多法师，我应该会对到赛博比较安全。我去丢丢丢丢丢丢，再丢丢，再丢丢。
哎，你这个射手搞屁哦！来来来来来，哎，我们就选一个中路来打打嘞。砰！炸他炸不了，反我二级，他必死无疑。反我二级，别二级，太麻烦了，去帮忙。我们去拿等级，等级，我要等级了，其实是。我们有说不让你出现吗？嘿，他都痛了，来帮忙丢两下。好快哦，他去哪里了？是啊，到底不用说对不起的，咱们。一波，第一出上线就不错了。还跑？我应该不要跑的，你这个娜娜，没事，好了，我法师王主要帮下面路了，不然的话会被打残的，咱们。抓人时间到。还要不杀撤。
偷到一个塔，也不错了。看我的操作呢，怎么办？如果拿到了，好，去上面吧。好像不走了。The enemy has slain the turtle. An ally has been slain. Great enemy has been slain. An ally has been slain. Our team destroyed a turret.修我，修我老弟。战斗力不高。
等我嘛，别生气嘛呀，兄弟。没事，我要暑假了，再不暑假就完了。你们的弓箭手是啥来的吗？弓箭手吗？吸血还有这个。你等我啊，别生气嘛呀，兄弟，兄弟，别生气嘛呀。兄弟，别生气嘛呀，兄弟，兄弟呀，别骂呀，兄弟。打不过了，这场我只能等他们来的时候，我要丢一个大招，控好了一个乱。一开场都double kill了，我哪里知道这一场会输得这么惨啊。我应该不是最差，我有白色的，我不是最差的啊。对面强啊。